14日，针对网传小三被包养、傍富婆等传言，宁泽涛发律师声明称，均与客观事实不符，是严重失实的网络谣言，要求相关用户立即删除并停止传播相关言论，将通过法律途径抵制网络暴力和维权。据悉，近日有网友在路上偶遇宁泽涛带着一位女士一块逛街，最后宁泽涛与该女子同回住所。据爆料，该女士开着一辆价值不菲的豪车，这位女士的身价不菲，其手上拎着的包包也都是顶级奢侈款，引发了不少网友的热议。很多人照着模样比对明星后，感觉像是于然。还有网友发文称，他的女友就是于然，83年出生，有2个孩子，还没离婚，是名副其实的富婆。网友爆料的同时，还发出来于然的生活照，跟之前媒体拍到的宁泽涛女朋友非常的相似。